干冰泡泡糖做好了，我们尝一下，是不是嘎嘣脆？好脆呀！漂亮的水杯，试一下看能不能咬开。这个为什么长成这样呢？拿出冻了1天1夜的，你们猜这个是什么？给它挂一层脆皮，淤出来了。啊，再来一个。
倒入水，试一下用叶子能不能点水成冰，拿反了。哇，叶子长毛了，来一口。给菠萝穿一层衣服，绿了，再来一个，转一圈，一口一个。